2016新北欢乐夜诞辰将于11月19号起到明年1月2号举办连续45天的系列活动。今年除了有360度 3D 光雕投影耶诞树，更将耶诞主灯秀投影的范围扩大到整个市府大楼，创下了全国投影面积最大的 3D 光雕秀。另外呢，还有小朋友最爱的妖怪手表，以及最疗愈的桑塔熊和方头熊家族，都将现身与民众欢乐互动。2016新北欢乐夜诞辰将于11月19号开城，直到明年1月2号连续45天的系列活动，要让民众欢乐不间断。新北市副市长叶惠卿表示，欢乐夜诞辰从2011年开办以来，已经成为新北城市品牌活动，去年更荣获了全台第一的十大 3D 光雕秀，今年更要做出全新突破，要打造全国面积最大的 3D 光雕投影。已经把所有的光雕艺术展现在所有的新北市的大楼，所以投影的面积应该创造纪录的。他们给我看了整个面积高达5239平方公尺，而且要投影的时间最长，从11月19号一直到明年的1月2号。在活动起跑记者会上，首度曝光再创纪录的光雕投影，今年耶诞主灯投影的范围将扩大到整个市府大楼，使用40台投影机，120万流明，投影面积高达5239平方公尺。而在11月19号点灯当天，还会有桑塔熊、方头熊家族带领着大家一起经历这别开生面的耶诞冒险旅程。最疗愈的就是桑塔熊、方块熊、方头熊啊、哦，他已经化身，不是只有动漫，也化身的耶诞主题人物，是跟大家一起来同欢，而且非常重要。像我们金花局的参与，过去我们已经有耶诞市集，可是我们今天打造的不一样耶诞市集，是最独家的，用北欧的凤桂风来打造不一样耶诞市集。进入第6年的欢乐夜诞辰，另一个最吸睛的就是小朋友最爱的妖怪手表将进驻万平公园，并在11月19号展开童趣嘉年华，周周都有精彩活动。而今年同样的包括大新店有线电视在内，全新北市有线电视都共同参与赞助了这场耶诞盛会。大新店有线电视总经理王显生也特地出席活动记者会，并且诚挚地邀请市民朋友一同到新北欢乐夜诞辰欢度耶诞佳节。记者杨邦友、赵芳琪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